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菜鸟吃鸡，这是我第一场就吃鸡影片，希望大家支持，我会尽力的。今天我们的挑战是尽量苟着，就躲着，看我们能不能最终吃鸡呢？哎，我忘了要跳哦，我已经很久没玩吃鸡了，因为技术也不是很够，那我们就跳这里吧。哦，大家看到吗？大家看到吗？有一个人，有一个人，找了个高，找了个高，没有枪，没有枪。哦，吓死人了！这个应该是，不是，这个应该不是刚刚那个人。看到人了，各位，我看到人了，各位，不知道是真人还是电脑。应该是电脑吧。那我们先在厕所苟一下。2,000 years later. 各位，我看到人了，各位。如果是电脑，他就知道我在这里。过来啊，过来，快过来！我们的策略，我们的策略就是尽量不要杀人，尽量苟到最后。别忘了我们的目的。那个人应该是真人吧？如果是电脑，肯定会知道我在这里。有车。哦，他看到我了是吗？哦，他看到别人。哎，我们一起观赏。哎呀哎呀哎呀！不行不行，不要冲动，就知道还有人。好多人哦，我只拿了一个。那这里外面的呢？看看他有没有看到我呢？好刺激，对吧？嗯，那我只能没逃。那我只能是没有看到吧。
还有车。不会吧，兄弟？有倍镜没有？找个高。哦，那里在打架。OK， 我们开始走了。我们慢，我们尽快。2分钟应该可以。这里第二期是不？诶，这什么回事？这怎么回事？不会。像11个人呢，各位。好吧，快跑！有一个车在那边，看到没，各位？有一辆车在那。没倍镜啊，重点。3、4个人吧。现在4个，这边1个，车那边走下一个，看完了，所以我就先进圈。应该会撞死他吧？对的。没看到我。如果我头姐被车缠死，那我就好笑了，各位。没必要留了。这，哦，我后面 ，OK， 所以就是这2个方向。好吧 ，M24哦，所以要小心一点。我看到人了。
等着，他不在群内。他看到我了吗？来，看到了吧？看到了吧？看到了，看到了。呵呵。大家能不能吃鸡就看了。看到他了，看到他了。各位就是这样了，谢谢大家收看，请订阅我的影片哦，谢谢。我会拍更多不一样的影片给大家，谢谢。狗这次机顺利达成。